原因之二，作者張曉峰。你知道為什麼所有的大海都是藍的嗎？他們天天抬頭看天空，天空也天天低頭看着海。忽然有一天，天空不小心摔到海裡去了。等天空爬上來的時候，天空已經沾過了大海的亮晶晶，而大海也沾過了天空。哇！